谢谢，谢谢。那我们接下来是戴其清戴议员，戴议员也是我们博爱国小家长会会长，那他持续给我们家长会非常多的协助。那我们也请戴议员跟我们讲几句话，谢谢。谢谢。那个我们两位理事长，包括我们昨天刚出炉的我们联谊会的会长，还有我们汉森，还有我们所有在场的好朋友，大家午安。那抱歉，因为来得比较晚，刚刚我们在朝野协商，那协商刚结束，所以结束赶快赶下来。那么其实之前尤议有跟我提过，那大家也知道，我们在整个大巨蛋UDD这个地方，包括我们在地的里，还有很多当地的居民，对于整个开发案以及相关环境影响评估这些程序的部分，是不是符合程序正义以及相关的合约精神的部分，大家有很多的意见表达，可是这个部分并没有得到市府相对应非常重视的一个回应，所以这个部分各位也放心，整个会期开议之后，我们未来就整个大巨蛋，不管是在审议的过程当中，乃至于怎么样符合程序正义，甚至有没有机会争取成为大家所诉求的，争取它变成一个绿地、一个公园，甚至配合未来光复国小的实际的需求，还有周遭邻里的需求，来做一个更妥适的规划，我们在台北市议会都会竭尽心力的来配合大家做相关的争取跟意见的表达。那在这个地方也要慰劳各位，各位非常的辛苦在这个地方，不过各位放心，你们不孤单，我想台北市议会有很多有跟各位同样理念的议员会共同来为各位发声，也再次感谢大家今天到这个地方来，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我们戴，谢谢我们戴议员哦。那我们就递上我们那个家长会的陈情书，里面有我们的那个问卷调查结果，谢谢戴议员，谢谢。那我们就再来，我们再重申一次，我们今天到。